我哋好失敗，係做人。好撞我啊 Alan！ 就似現場最愛味嘅生活，別過分地求魔法。於是，假使短過這5月落霞，沒有需要經察。或須很清楚釋化這個責任，真的身份不過送運。這趟旅行若算開心，亦是無負這一生。水點蒸發變做白雲，花花飄落下有聲音。命運敲定了，要這麼發生。覺得開可不再用臨時的口吻，習慣無常才會慶幸。講真邊涯途上誰是他？即使。